幸福是过出来的，不是比出来的。罗曼和包容的意义。当你不过分期待，就明白独立才是最美的姿态。当你不盲目攀比，就抓住了咫尺之间的幸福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往后余生，愿你我简单过，用心活，与良人相伴，执手共白头。好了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今天的文章就为您分享到这里，希望能够对您有所帮助，感谢您的耐心聆听。